位师兄师姐们晚安。那么开始咱今仔日练习时间。那么共款伫咧认真进行咱双手合十，伊着执行即苦即心来三清摄尊的符合仪表恭敬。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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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咱顶礼拜拄啊拄着那即礼拜咱拄啊对即个4页64页第3节开始那么咱讲起那么第3节是咱即个通达诸法性，通达诸法性，一切空无我，咱的经文内容是安尼。所以伫咱过去时阵，有当时伫咱即个经论12部经内底要找着一个句道。讲要讲即个句道伫对啊出来实际上有当时若要找就足歹找啦伫咱即本经典就咱拄仔讲到即段，咱请讲一切空无我，一切空无我，就是伫遮世尊甲咱讲出来。所以有当时想一切空无我，倒是咱家己咱的后辈才家己生出来呢，还是讲经典内底确实有诶。那么即句确实是经典内底即句，叫做一切空无我安尼。那么通达诸法性，那么一切有情、非情、净、非、凡性、是名诸法。简单讲就是所有的环境、人事、地事物咱拢是依法界来相称啦。所以讲一切有情无情，是包括一切矿物、矿物、植物、动物，即有情非情。包括净土，包括秽土，包括叫世界净土，包括咱咱全部世界即个秽土叫世界净土。那么包括即个梵言，包括圣言，即种叫做法界安尼就对啦。那么甚至要搁讲就是讲，包括三界，就是包括咱的即四天龙天开始，那么到倒数天、夜摩天，那么到即个咱即个四天龙天啦那么到佗日天、夜摩倒数。法乐天、桃花自在天，即6天叫做欲界天嘛，即嘛是一个法界。然后搁去了到色界，初禅、二禅、三禅、四禅，迄嘛是法界。那么搁到无色界，即空无边、修无边、无所有界、非想非想诸天，迄就是无色界。所以嘛是一个无色界、无色法界，对安尼就对啦。伊这形容就是安尼啊。所以包括咱的即个28天去了迄个阿罗汉，到阿罗汉迄嘛是一个境界。那么去了就咱知影到70位嘛，8是9是，迄嘛是一个法界。那么所以即个法界咧包括咱的方便有为道，就咱反正当期道去方便有为道嘛那么包括10个庄严道，那么去到即个上一个道，即种是法界。即种是法界一个无共款的名词尔，所以法界有介济。那么伫咱的法界内底10个庄严道，以咱娑婆世界来讲，就是华藏世界嘛。那么一叫做世界，就是咱所讲的是10个庄严道嘛。所以讲无共款那么一样是10个庄严道，只是名称无共款，法界名称无共款尔。那么这种是属法界。那么咱若是讲一切，咱知影讲这个有情非情、净秽凡性，拢是法界话者。那么咱个当去了知，会当去彻悟。那么这所有法界，全部所界包括华藏。包括叫世界，拢是安那，拢是咱的念力所成的，拢是因缘和合而成的。简单讲，迄是一个缘起性空所以迄是共款是空的物件。即嘛是迄阵啊，是世尊伊即个去国光位要来修道，要来修佛的时阵呢，伊想要追求的一个目标，结果伊拄仔嘛是受即个即个苦修苦行结果是无法度去了解到人间世间的这真理，伊想要甲一部生老病死安尼就对啦。所以讲伫迄时阵，伊修到尾时阵，煞到我含伊边仔个5BQ都换离几年，伊就是找无道理。结果毋知影讲道是空的物件，所以毋通伫迄个菩提树骹夜观明星。那么夜观明星，你若无细细去分析讲，夜观明星是有啥物话头好讲伊就看伫迄个流星许爍一下，伊看了嘛慢仔囝也佫无去
空啊嘛。所以是你时间、空间的当下，伊所看着迄个物件，迄个物件是空的物件，所以较早讲原来这是因为因缘配合合合而成的一个空性安尼啦。伊讲去体悟着即个空性的物件，叫缘起性空啊。所以讲，因为咱是对道开始入门的嘛，所以以道祖来讲的时阵，咱会上清楚啊。道祖太极道，对这无极到太极上清楚啊。所以讲，一个做好家在，咱怎对道祖的精神怎入去吃，所以过来去体会着一段咱做好体会啊。因为无极的时阵，到原底的时阵，就一气流行尔，就咱往规性做到一气尔嘛。以后迄2点嘛袂有的呢，阴阳二气嘛袂有的呢。伫古早时代时所称呼是迄2个，就是气泡细胞，是一个正离子，一个负离子，阴跟阳嘛。所以咱阴交阳两仪生四象，四象佮生八卦，生出来天泽火烈风水3地嘛。所以包括天、包括地、泽火烈风水3地拢是啊，拢道产生的嘛。道本底就空性啊，就一个气尔。甚至到时间还要阴阳2个气泡细胞还袂形容出来时阵，迄是空的物件啦。所以说一切是空无我的，所以伫空造出来啊，事实啊，即个科学嘛证实啦。包括咱这个人，讲起来像咱这份身体，嘛是爸爸妈妈的，伊的所谓的啥基因嘛，伊的染色体无共款，了所产生的嘛。伊嘛是2个阴阳落去做真歹物件，阴阳交果，有政府迄交果甲生出来靠咱这身躯啊，所以一切空无我啊。所以讲伫即段内底时阵，咱是足清楚，而且咱一看，咱就看有啊。所以包括花中世界，包括叫世界，嘛是共款是空的。因为天地咧空啊哩，天地还佫有生住异昧、成住坏空啊哩。咱都靠可能讲这物件伊有实相，绝对无的。所以伫遮咱就体会，咱就体入来。所以讲啦，一切拢是啦，共一个自性理体而生。你若有去了解着缘起性空的时阵，尤其对道祖的道内底，咱就看出来讲，确实就拢共一点，都共一条一气尔。是毋是共一个自性理体而生啊？足简单个啊！这若敢若纯粹伫佛内底，可能若无讲着道的即个无极交太极的由缘真正偏体会啦，体会袂出来啦。毋知是啥物原因啦。毋过你若对接入去了时，你就足清楚个，确实就干迄条自性尔，就迄一气尔嘛。一气阴阳正正是一气啊。一气化三清是无极的时阵啊，因为即个一气化三清是阴阳未分天地未判的时阵，伊叫无极嘛。爱就爱就是啦，就是咱这自性的所在。所以自性产生了所有天地万物、天泽火烈风水3地嘛。所以这足清楚的。我想这段对咱来讲，以咱道门咱所有文书应该是不会陌生啦，因为这咱都认为一定要讲这条一课的，一定会讲着的。伫咱导数第1节课，也是咧讲阴阳，嘛是讲无极化太极啊。这大家我拢是安尼讲啊，这拢无意外啊。所以呐，所现诸法，拢啦，拢是希望，因为着无极化太极，无极阵都无物件哩，叫做无极。所以讲到伊就对无极啊撞出来啊。所以这个当然是希望的，无实的，足清楚嘛。所以自性一灭，体不可得啊。所以讲啊，空无我。所以道祖毋较厉害讲，观空也空，空无所空，所空即无，无无亦无。无即无暂然相即啊，即无所即嘛。欲起灵修，含即都无啊哩。当然自性一灭的嘛，即即嘛。这自性一灭的这即个即个即是佫比静佫较静的极致的极啦，就是极安尼。所以体不可得啊，伊本体就存在哩，也免得啊。所以体本来就免变，自性本来就伫遐哩，伊偏这厝啊，叫譬如做那佛共款啊，偏这厝的啊。所以伫遮空无我，伫遮足简单，咱就分出来。那么伫小乘，就是讲无法菩提心的啊，通上师伊安尼甲判断啊。小乘啊，敢若五条啥物，敢若讲人无我啦。小乘啊，因五条人无我啊。咱菩萨无共款啊，法我交人我，拢开悟。菩萨交小乘大乘咱有交菩萨伊分别，小乘就是我查即个，伊敢悟着人无我安尼尔。那么人我者，啥物叫人我？就是讲像咱即摆足济咱即个芸芸的众生，拢是认为讲即个我，即个身躯，就是真真正正的我安尼就对，来叫人我嘛。实际上，即个我，咱高度主宰，咱若高度主宰啊，较是真我，绝对毋是我嘛。
因为咱这时间搞得要对啊。啊，真真正正主宰就是讲家己，我着主宰着咱家己的命运呢。迄毋讲叫做我，叫真真正正真我嘛吼，叫主宰。啊，结果咱若法度啊，啥物事要去对也毋知影。哦，啊，所以讲，迄是假我嘛，咱这是假体啊。哦，这是讲人我啦，就是因为伊毋知讲这身躯是空的，规张尾仔是无去的。那么当然啦，我着去体会着讲啊，这个身躯确实是空的话，规张尾仔拢无去，那么就是咱已经是悟着这个人我，可无我啊，对啦，安尼。那么实际咱这身躯，哦，伫即摆这时阵，伫这所在，伫咱娑婆世界，那么知咱渐渐大呢。伫咱100岁年老了后，这身体的时阵，共款嘛变骨头骨啊。哦，啊风吹就飞去啊，嘛来对对啊去。哦，所以这物件拢真正是空的啦。啊，所以咱咧悟着这空性，话足济一寡铭文理啊，咱就袂去追求啊。咱就足简单会当放啊。哦，会当足简单会当放啊。哦，那么散尽虚空呢，归根复命。哦，咱这骨头到尾是散尽在这虚空当中啊，归根复命啊。啊，这是咱道祖所讲的十篇所讲的复命篇啊。伊讲地虚极，修正动嘛，父母恩文，我观其福啊，福就是复命。就讲咱一出世的时阵，哀迄声，咱就知影讲，娑婆世界无轻松啊啦。那么一分一秒，咱就是咧回归咱的复命啊，回归咱的生命本处本源啊。啊，这是咱过去的时阵，咱咧复命的过程当中的时阵，咱找无着即条净土的大法啊，所以咱一直伫遐轮回啊，毋甲轮回到即摆。啊，较早期的时阵，咱去找着拢我多，反正回归着咱生命本处的即个净土大法，咱即摆伫遮，咱嘛是佛菩萨啊。因为佛菩萨佛性交咱自身是共款的嘛。啊，所以讲这目前个净土的时代，逐为啥物都要追求即个，就是追求净土，伊有法度互咱一世成佛。因为咱这真幸运，拄拄着即本无量寿经，内底讲啊足清楚，第六篇足清楚。哦，后壁咱佫有一个基地说明伫个啦。哦，所以讲咱咧后面就是要回归咱的生命本源。哦，那么咱来终结这个根之处，那么根之处就是咱十六篇所讲的地虚极修净土。哦，修着咱真清净的，就做清净经所讲的清净的本命本身。哦，达到生命虚空虚灵的虚极的至极的所在，就不起心不动念嘛。咱来讲就是讲这个。啊，所以这是拢非常清楚，因为这理论吼，以咱来讲的时阵，因为大家常在听着，应该对这物件你会足紧，哦，应该讲啊，拢到开悟迄个拍光的时阵，上少啦。因为这个常在咧讲物件，啊，确实这道的物件伊就是安尼存在的。哦，所以讲咱咧终极根之处，就是如何清净的所在啦。哦，这足侪人吼一直咧追求，哦，包括今仔日拄啊，伊哩嘛拄啊来遮。开讲，啊开讲了就拄啊有一个师姐，因为刚刚来咧问咧问代志，啊伊试啊讲，伊拢接袂落来，啊两个臭味相投，两个吼姊妹啊话讲两个拢接袂落来，对，啊用伊哩吼比我较积极，伊讲来，即本清净经摕底看，哦，伊哩讲伊本地若袂清净，即本遐看两个拄啊清净就对啦。我来讲，老师家是者，即本就特别看会清净者。啊，其实清净经有这个能量。啊，如道小三角在咧找清净尔伊，啊，静袂落来，清净经做白啊。哦，伊甲伊讲哦，用起灵心，你若只要清净，空无所空无所空，那么即无所即个时阵清净啊。啊，所以讲伊若知影讲，我若尽量吼，用网络来讲即个话，哦，那么我要恢复清净的本源较简单啊。啊，内底是因为理论水，清净经内底吼，其实它是环环相扣的。做这物件吼，就咱时时讲的吼，如何水要清净，内底物件别有学问的啦。这清净经才嘛真特殊吼，所有必道的经内底较超啊殊胜的生活伫内底，伫内底。哦，那么所以讲，咱我都找着咱生命本处，咱有咱啥明心见性。因为咱知影讲找空无我啊，明心见性，所以咱就袂起心无动念啊。啊，事来即应，事去无份啊。代志来嘛是爱做，啊，但是过去了时阵吼，伊就足紧就过去，所以咱袂着，至少袂执着啦吼。这对咱来讲是较紧的，所以咱今仔会当拄着这净土法门，哦，这是咱真正吼过去是咱受足够靠到一世人，拄着遮尔好的显本，会绘一本夏莲居老居士伊的一本的《清净平等最经》的绘本，佮加上黄念祖老居士的注解，所以互咱伫即条要悟着净土道路，加足简单的啦。啊，净土法门伊就甲你讲着，吼，三金普比啊，伊
伊也无分啥物吼，上紧、中紧、下紧嘛共款，毋捌字的嘛共款，共款预知识字呢，啊随时可修，随时可念，即就较简单的啊。啊，今仔咱原底，咱迄个李中良啊，又过来，又过来遮大家研究法，啊来时阵吼，你嘛共咱讲啊，要背好背得，毋知要哪较好。我讲你著念实念法，著咧背好背得啊。啊，阿弥陀佛实念，著咧背好背得啊。啊，因为伊身躯吼，受到一寡因果的问题啊。因为我拄开始看着时阵，伊有受到白点，迄叫做应该是属于皮肤著愈白愈来愈白落啦。伊咧一点仔点尔，即摆吼面面头我都爆去3张，啊，家己咧紧张啊。啊，讲啊，即个因果问题，你著佛陀著要念咧，家己做只定课。哦，譬如讲要著念，哦，一工著念1点钟，60分钟，你要分6加多啊10分钟，10分钟，10分钟嘛袂要紧啊，这是上殊胜的啊，也免开钱啊。啊，这是上有效的啊，因为这是念法吼，阿弥陀佛念到着足侪人吼拢有效果的，而且若样念方法对，绝对心清净啊。所以清净的这个方法，甲道祖清净的方法拢共款，拢共款咧点。啊，因咱若细去体会，都足清楚的。啊，所以讲咱今仔拄着这一个法门，咱即世人吼，一定爱是上界尾仔一个身躯。即世人一定爱成就啦，哦，后世人就袂使搁再伫六道内底搁轮回啊。伊搁轮回了时阵，要搁拄着像世人安尼，逐个当坐伫遮吼，共同用这个欢喜心，吼，找着未来道路的这参与这经典者，可能难啊。我相信是即世人，哦，以咱即摆这学习的精神吼，绝对无问题啦，绝对无问题，因为这遮尔清楚的物件，哦，这咱大陆高知识分子啊，研究搁研究，纠正搁纠正，这绝对是袂毋对的。所以当咱后世人咱过来的时阵，咱绝对安怎，一定是正愿再来，绝对升愿再来啊，是菩萨啊，清清楚楚啊，你出来道教诸行的度众生啊，哦，这是绝对的啦。哦，因为这哦，日本经典内底顺理都是非常水的啊，伊也无怀疑啊。哦，那么咱搁继续讲着这个法五，哦，那么法五食的是啥？就是执着着讲诸法有实体、有实用的，迄叫做法五。哦，就是讲这个实体的时阵有实用的，哦，这个物件就要执着伫遮，执着这个法界内底，啊，有实体，啊，有实用，迄就是执着一个法五对，执着这个法界内底安尼就对。哦。所以讲，咱若法度去了达着诸法共款，就咱做天地吼，天之火的风水山地，迄就是足大法界嘛。那么这法界内底咱共款啊，因缘生嘛，无主体啊。吼，咱拄仔就讲着啊，因为咱若伫这时阵，你搁想着道祖所讲的无记法太极，你足简单就克入啊。迄都无主体啊，本来咧气流形的物件尔，所产生了无极，啊无极了，搁产生了太极，天地阴阳分判了时阵。两仪搁生四象，四象生八卦，八卦内底天地嘛，所以天地嘛无主体啊，天地伫内只有迄个阴阳二气尔，共款啊，这足清楚的啊。哦，所以经典内底的时阵，你若知影伫遮入去的时阵哦，其实拢解决啊啦。哦，要讲即个经，哦，要互人听入去了嘛，足简单。哦，嘛一个客入去啊，因为这夜经的物件，只要初入夜经学的人，就一定爱学即个。阴阳二气拄对啊来，一定爱学啦。哦，这个物件一学出，你就知影讲，原来确实遮所有这是种因缘所生的法尔啦，因缘所生的法界啊。因为这阴阳二气碰着了时阵产生出来嘛，伊嘛是安尼来啊。哦，包括迄个阴阳二气，就是咱所讲的黑洞嘛。所以伫咱哦太阳系内底、银河系内底，咱知影讲，遮所有一寡沉住坏空派去了遮的星体，就是拢活动入去面啦。啊，去袂了时阵，能量不灭时，佫对白洞佫走出来嘛，是毋是佫共阮佫产，佫生出来嘛？所以共款是阴阳二气咧产生后壁另外一个气体尔啦，伊就安尼来尔。啊，科学上嘛是种证实啦。哦，这物件包括咱的身体嘛是无所有的啊，伊是咱念头波动所产生的一个现象啊。哦，这个科学嘛就讲零点的能量场。在目前的时阵，科学界定义讲0点的能量场，安尼啊，啊，所以就是到这个目前的这个科学已经是完全拢已经证实的物件。哦，所以讲，咱知影讲这法无我嘛。哦，咱到了一切法犹如梦幻想啊，就咱点讲，哪好像梦的，哦，哪么像咱咧幻想的，哪好像空国的回响啊，所以一切法都是假的嘛。
吼，包括咱的是大人，虽然咱是大人，共款啊，咱看着伊嘛是啊百岁年老了时阵，伊嘛无伊啊，这是坎嘛。那伊老咱伊的精神嘛，吼，那么就伊的精神，咱好啊，家学习，吼，这就是咱所谓的自信，一条共款一条性命安尼。吼，那么咱到了切法犹如梦幻两个时阵，这才抑个是世间智，吼，世间智尔。那么当然，我著通达着讲，诸法是一切空无我，知影一切空无我的时阵，简单讲，迄阵咱已经是出世间了，就已经刻入出世间了。因为当你知影讲一切空无我的时阵哦，你对即个世间就袂留恋啊，无留恋就出世间啊，就出世间法啦，足清楚的，一分就出来。所以叫做真谛智。哦，那么咱即摆目前专求净土，专门要求出净土啊，迄是机缘。就是将咱的原力吼，家己吼提出来。那必成如是差的是啊，叫做得佛土。迄就是咱的阿弥陀佛48大愿，互咱会当去得到即个佛道，一切生活，吼，迄叫得佛土。那么即两个智，世间智，那么叫真智呢？伊是虽然讲无共款，毋过共款，迄个性、原处、本处共款，性空拢是共款的。天地万物、天车火雷风水三地拢共款的啦，拢是性空的物件啦。哦，那么佛道之法，不着有，不着无，所以叫中道嘛。哦，不着就有，嘛无不着就无。那么安住于中道，那么安住于中道嘛无所谓的中道啦。哦，迄是一个假名的名称尔啦。所以讲有无拢无不着。哦，那么非有非无不着，那么含不着嘛无不着就对啦，含不着就袂使着，含不着就袂使着，因为咱们心行处灭言语道断。你心想着起心动念，迄就是自性啊。所以道转讲是道的物件，就是伫放的佛的当中，其中有真，其中有假。所以真正就刻入道的时阵，你知影是啊？向向感触着迄个点，迄就是道啊，迄就是道啊。哦，道总伫道理经内底有讲过。哦，那所以不住何方，万里四顾，就是讲不住在十方内底，不住在上下，东西南北，东南东北，西南西北，不着。不住啦，无一着，一气流行，随处应现，就是讲这意思。那么万里四顾，就是讲含四顾机这个物件，其中到尾啊时阵，含这四顾机嘛万里，就是金刚经所谓讲法上应舍，何况非法？佛说法上应舍，何况非法啦？啊，真正这法的时阵都爱下掉，何况非法？非法绝对嘛是应该下掉，袂是要来下掉。所以万里四顾。妙开中道，平等以上，为啥物？因为到一真的法界是不起心不动念。哦，那么到一真的法界，就是已经成就着咱即个法性体啊。哦，所以到初住的时阵，就成于咱所谓一真法界内底初住，就入去啊，就是一真法界就不起心不动念啊，就伫迄处是无分别啊，对。那么无分别啥？就是平等嘛。啊，无分别就是平等，所以一真法界就是一个平等的法界。哦，无有分别。那么咱修一切善，来成就咱的上极世界。所以讲一切法，哈，无迄落无吼，全部都有，就是讲全部都是对即个法界发出来流出来。简单讲就是全部法就是对咱即个自性流出来。那么，佮回归了咱的自性，所以还归本处啦。就自性流出来了，你不起心不动了，伊就自然佮对去啊。啊，如果咱若是要梦想去坐迄阵，那么共款去再轮回，无都找着咱原底本来迄个自性的面目，找袂了啊。所以讲，咱即摆目前生活当中的时阵，咱已经有刻入了道啊。那么咱后壁咱佮知影讲了见。那么这个见是啥物？见就是咱念头，咱的想法，咱的起心动念。那么这个念头，咱来了解，这个起心动念就对啊来，爱了解。那么了解这个念头，当咱已经知影讲这是一切空无我了时，那么这个念头安怎爱了？吼，含这个讲了解要空无我这个念头，嘛爱甲了解，嘛袂使讲吼要了解就对啊啦。已经知影嘛，所以含这了解你莫了解。那么你了解，到尾含这了解，两字了解，这个嘛是爱了解。所以叫做了解，三了，少想再少想，少到尾啊含想都无，不起心不动念，就是了解。这4字若我都离去了时阵，其实开悟啊，哦，含念头都袂使有就对啦。
那么含要无念头，迄个念头都袂使有啦，安尼啦。叫了见就对啊。啊，这是足水的这个古道哦，习惯的物件是安尼，而且愈研究愈欢喜心。那么继续看下下经文，文法乐受刑，一字清净处，一意无量修，受记生顶觉。啊，那么十方的证书，啊，就由十方的这菩萨众，啊，那么往益啊来参礼着咱阿弥陀佛。那么遵守着阿弥陀佛来开示，文法信修，一念来相应，啊，来确立着阿弥陀佛的法。那么一贴本源，吼，拢念大觉，本然清净，顿刻发心。哦，所以讲拢念大觉啦。强的时阵，同我吼了解着对安尼啦。就是讲咱在我咧放的课程当中安尼着吼，叫拢念啊，大觉找着咱原来的本觉，找着咱原来的本觉。那么本觉啥物？本然清净啊，伊本着就清净的啊。找着本觉，说原来讲咱的原底，咱的心着清净就好啊，安尼尔对啦。啊，所以顿刻发心啊，知影讲哦，原来就是爱清净了时，刻入发心啊。啊，做真正静下了时哦，等咱慧能哦，咱六祖慧能开悟时，伊讲啥物叫自性？自性本底清净啊。哦，伊都红捌字啊，啊嘛捌听过经啊。哦，去五祖黄金遐时堆房开始整理，因为伊早都专门咧做农夫咧，去整理破柴，容易破柴。啊，较偌久尔，半张尔呢。抑搁刻入佛法啦，伊也捌字啊。毋过伊知影讲自性清净啊，自性不生不灭啊。伊本来就生，伊也无偏偏厝诶，伊也无生灭啊。啊，伊本自具足啊，咱逐个拢有啊。哦，咱自性调袂成，拢讲叫自性理，佮共款阴阳，佮头前迄个一气流行迄个，洪军老做迄个一气流行啊。哦，包括洪军老做即个枪嘛，是因为咱硬要家号一个枪出来，了，甲互即个枪出来。啊，毋过也着我手摕天地棍。哦，那么举天地棍，了搁摕天体、摕宇宙，哦，摕天地啊，骹搁打字骨啊。哦，一般的佛菩萨嘛，上无嘛，你若双手摕掉的，毋是啊，伊着骹打字骨啦，啊，着字骨着对遐出来哩，所以讲伊骹打字骨啦，迄着即个原因啦。啊，这洪军老做一去了，毋敢化作3000，哦，观世天尊、灵宝天尊、地天尊，这都做明开的啊。哦，这道面时阵若有清楚的时阵哦，尤其在咱中黄色道内底时阵，这道面。交分面哦，交色啊，如着这三块拢看出清楚啊，你遐看咱就看有啊。所以讲，当然若是讲弄念大家的时阵哦，伫这不起心不动念，咱来讲哦，原来本自清净啊，自性是清清净净的啊。所以咱一念的净心，一念的净心，就是讲咱一念内底时阵对这个性完全无怀疑，一念净心。那么呢，一念的净心，哦，咱的心念是非常的清净，清净到至极的一念净心。哦，那么伊即种的一念净心，一念净心，咱的法愿要求生西方佛道者，那么绝对达到西方极乐世界，一世成佛。所以咱只自性念佛无定路，这定路就是讲非常微细，这考虑都无啦。所以含微微细细、微细细，起心动念讲怀疑讲极乐世界我无法度到，即种就念头都无就对啦。相信讲我绝对会到安尼啦。哦，就是自性念佛，完全无去想讲啊。极乐世界我无法度达到，敢若想讲我绝对会达到，安尼就好啊。叫做自性念佛无定路，那么净念相继无间断，就是咱大势至菩萨。那么大势至菩萨嘛是咱法界的初祖，哦，净土初祖，法界初祖就是咱大势至菩萨。啊，那么伫咱娑婆世界，当然咱初祖就是净愿，哦，净愿师，哦。那么暗合道妙，有念就无念。哦，因为即个暗合道妙，就是讲咱有念到尾啊，像变无念，毋过咧佛搁伫个嘛，所以讲暗网内底吼，伫私底下内底两个相合，刻入就对啦。哦，刻入了道个奥妙的所在，叫暗合道妙，有念就无念。那当然咱无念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了时啊，那就证着无生啊。哦，就少着七地以上的阿惟越致菩萨。哦，所以讲伫咱这念佛的即个经济啊，有念就无念，到有生哦，到即个往生证无生，那么一念二念。就是讲，伫咱当下这念头有，毋敢若咱随意念，因为袂使无念头，无念头就无法度知意啊。所以爱有念头，靠着知影伊的意思、意义毋对啊嘛。所以有念知意，那么到尾啊，二念少上。哦，所以无定烦恼，像咱这种烦恼，咱只要照安尼修就好啊。世出世间无你甲咱讲安尼，咱只要照安尼修，咱将来安那共款来得到阿弥陀佛的实际。
成就境界佛果哦，成就着文殊菩萨、普贤菩萨共款的佛果。这世尊甲咱讲的，文法落修行啊，落修行啊，得志清净处，比无论修，受记成定觉啊。哦，这世尊甲咱讲的话足清楚哦，所以咱绝对无怀疑。哦，那么继续咱看一个句道。 无边殊胜刹，积福本愿力，闻名欲往生，自地不退转。菩萨行志愿，愿起国无离，不业普念度一切，各发菩提心，下彼轮回心，记念定彼岸。那么这段内底时阵，世尊呢，释迦牟尼佛继续甲咱开始讲，实际上叫做世界，一国土是无边际啦，所以无边的殊胜刹啦，所以是无边际，超成以后无法度去清说。 我著去形容就对啦。那么这嘛是阿弥陀佛下辈台湾殊胜本愿力的成就，就是阿弥陀佛自性清净心的成就，累劫修行来成就，这个实用叫做世界。所以伊是一个自性清净的世界。那么伫这个第六品内底，咱嘛有看到阿弥陀佛的这40辈台湾。那么伫第17愿内底，因为诸佛称赞愿，因为诸佛拢称赞阿弥陀佛，所以讲咱上世界，包括咱这个世界。 包括咱即个娑婆世界，咱为什么我都去听到阿弥陀佛佛？因为第17愿内底讲诸佛称赞，所以包括咱的世尊释迦牟尼佛共款称赞着阿弥陀佛，是宫中之尊，佛中之佛嘛，之王嘛。那么会当闻着佛的名号，那么佮因为18愿的总成，因为18愿叫受愿必生愿嘛。就是讲阿弥陀佛的佛号，咱只要至心信后，愿心结落，那么受愿必生。 就咱拄仔所讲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3声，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6声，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9声，南无阿弥陀佛10声，是咱必生。那么甚至闻佛必生了，就是闻名发心，闻名咱就发菩提心嘛。那么闻着阿弥陀佛的名时，咱得福。那么上界着闻名时得忍，得着咱这个三种人无生法忍。 那么伫这讲到第21愿，叫做悔过得生愿内底足清楚的，那有大家往生。因为讲做有数恶啊，过去佫较歹恶就对啦吼。你只要愿意忏悔、进度境界话，那么就法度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所以讲大家往生伫21愿内底，互咱佫较殊胜知影讲，咱只要过去所做的任何业种，累世累劫内底，咱只要愿意相信着阿弥陀佛，那么愿意忏悔，那么法度咱大家往生。 这非常殊胜，因为你若讲无法度大家往生的话，可能西方极乐世界都找阿弥陀佛一个啦。因为到顶界菩萨的时阵，还佫有一品呢，身相无名伫个啊，所以共我嘛佫去坐劫伫个啊，你嘛佫坐劫伫个啊。所以讲大家往生这个愿力，第21愿内底讲甲淋漓尽致，非常清楚。那么因为这个愿力的加持呢，世尊讲，世尊足清楚甲恁讲，咱呢一定必该。 得生极乐，得着不退转菩萨。这世尊拢甲用足肯定的语气语言，甲咱肯定讲咱绝对往生就对了。那么继续咱来看到后壁，那么已经到往生中世界这菩萨圣像呢，伊就深深的感受到福恩，那么发着大愿。所以讲到极乐世界这圣像，伊就发愿，希望讲伊伊的成就共阮未来咱出极乐世界安尼共款。 会当来广度众生，互大家共款会当呢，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一起来成佛。那么我都度着无边的众生，那么拢会当大家拢知影，爱发菩提心，一心专念阿弥陀佛。这是十方世界，往生西方净土了顺台，菩萨拢一直咧鼓励，来宣扬呢这个阿弥陀佛的法，共款也搁一个辗转来甲传起安尼啦。 那么伊传这法题希望讲所有有情的众生，大家同生净土，同生西方极乐世界，永定不退，证着佛的法身，究竟无过，一切成佛就对安尼啦。那么各国的发起咧无上菩提之心，那么也写着映写着咱的轮回劫身，就是咱映写着咱这个娑婆世界，这轮回劫身。那么希望会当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么。 世尊释迦牟尼佛伊甲阿难甲讲，极乐世界这菩萨的圣像，伊感受着福恩了顺呢，伊为着自己了顺呢，会当一念间，足短时间内底，
伊就法度教师傅的佛刹去应验供养诸佛。即有伫咱即个原理内底嘛，一个就是讲诸佛要应验受供讲即个原理。那么包括即个花香味、花香，包括即个动幡，包括即个丁奇的妙教，包括所散的花呢，伫空中结做一个花。那么花呢，花界是拢向下变一个花界就对了，花朵向下。那无变得上的美妙难思议。那千光的、百千的非常济啦，即是讲甲百千啊。伊用足侪公式，色内底异香的公式香气铺满伫咱十方世界。所以十方世界内底拢是受着阿弥陀佛的即个香味呢来铺满就对了。那这花界呢，较细呢有10由旬，咱知按照10由旬一般30米啦那么较大呢，甚至变成3000大千世界。那么3000大千世界就一个佛度啦。较大个，搁看甲一个佛度，包括看甲一个像咱世尊释迦牟尼佛的佛国度安尼啦。即个当一个3000大千的世界。那么这个香花呢，随着供养来化灭。那么就讲，若无搁供上新的花叶，那么原地迄个花是无散落的啦，拢调伫遐安尼啦。那么化现拢随着咱的心愿、心力，因为万法唯心嘛，心相识变啊。拢固定，共款是对心念内底所产生的。那么伫虚空当中呢，共造着天国的供佛。那么以礼供中呢，以美妙音歌来赞叹着呢阿弥陀佛的福德。那么继续咱来看着后壁经文，这是最后一个经文就是：弘誓万业佛，规划遍诸刹，恭敬欢喜去，翻道安永国。那这安永国呢，就是咱上极世界。安永伫即个极世界形容出来底这安永国。叫一个清泰国，包括清洁的清，泰国的泰，清泰国嘛就是讲上极世界啦那么往生极世界这圣像呢，大家安住在极乐的佛国，安住在极乐世界，听经闻法，听受到阿弥陀佛的即个净土妙法。那么有着即个分身呢，悠世界变到十方佛刹来平等供养十方如来，所以背后背着啦，各极乐世界是福慧双修啦。那么咱无法受教，遍示诸佛，欢喜听法，恭敬礼敬，反复极乐。所以讲，因一念之间到十方极乐世界去加供诸佛的诸如来时阵，共款啦，会当去随转来极乐世界。一念内底共款，去转极乐世界啦。所以叫做安住在极乐佛国嘛。所以讲，这种景象，互咱知影讲，咱往生十方极乐世界，咱只要无怀疑。那么到极乐世界了时阵，咱就心通其足。要到任何世界，要去了解着咱的友情过去的惯习，咱就清清楚楚。包括咱即摆即世人内底，咱的爸母过去世的爸母伫啥物所在？有咧受苦受难无？有需要咱救度无？咱有法度去甲伊做救度工作，有法度去做戒度的工作。所以讲，一切万缘，暂时甲放下；一切所有缘烦恼，尽量放下；一切依咱会当到十方极乐世界，一切成佛为主要的对了，那么最后就依着咱世尊对咱的这个赞叹那么伫这个世界呢，咱会当就这个法阵共同来同往一切来成佛，而且祝福大家感谢师父，阿弥陀佛，那么来做这咱详细来说咱来检讨内容文，愿以此功德。愿以此功德，庄严不净土，庄严不净土，上报四重因，上报四重因，下济三途苦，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心，尽此一报心，同生极乐国，同生极乐国。继续咱来感谢师恩。感谢咱师尊，咱弘法圣祖，万世天尊，如果地尊、地天尊，咱阿弥陀佛、观音菩萨、释迦菩萨、所有上善佛，咱道恩诸天为神，咱众本事、众平安心乐，咱庇佑咱本身身体健康，家庭圆满，事业顺利，事事无灾，不至有欠，得家精进，感恩慈悲，阿弥陀佛，谢谢大家，谢谢。